又朝阳方，家家有风光。喝一杯酒来，喝一杯酒，呀塞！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咱们这一期视频就是拆解这一个历年出品的20瓦的自充魔盒 S6。这款产品好不好，上一期测试视频所有的测试数据都给大家展现出来了，还没有看测试视频的可以在我主页去看一下绿联系列产品的评测和拆解。我们这一期视频就是拆解这个自充魔盒，看看它内部的用料究竟如何。喜欢我视频的朋友们记得一键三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咱们话不多说，拆解这一个自充魔盒 S6。 每一个产品都有它每一个产品的市场定位，这个世界上没有100%完美的产品，1000个人心中有1000个哈姆雷特，对不对？拆解这个自充魔盒的话，这个缝隙在这个地方，我们拿个撬棒把它撬开试一下。这个就是这个魔盒的一个面板，倒是非常的轻松的把它卸下来了。这里面的结构非常的紧啊，里面都是倒挂的卡扣，把内部的结构卡住的，根本就无法把它撬出来，只有动用切割机把这个面板给它切掉。这里面的结构是非常紧的啊，大厂的做工就是不一样，直接把它硬掰开。这是内部的结构，这个是充电器的主板 PCB， 这面的话可以看到充电器跟这个220伏它是隔开的。这上面是2个5位的插座，背后还有2个2位的插座，这个是开关。这个内部的结构的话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我先把这个220伏的电源线剪掉。220伏内部的线芯你大家看一下，正规的产品。这个是压住电线的卡扣，我们把螺丝卸掉。整个外面的黑色的框架一体压铸成型的，5位插孔的安全门设计的非常的巧妙。这个是2位插座的安全门，4个安全门配件。这个自充魔盒的三角插头，我把上面打磨了一下，确实是采用的黄铜的材质。这是2个5位插座的一个盖板，这是插座内部的黄铜结构件，应该是宁青铜的一种材质，一体成型的一个壳体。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主板，然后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元器件和电路构造的情况。这个绿联自充魔盒 S6 拆解下来这么多东西也是出乎我的意料之外。我现在就是从220伏交流电插座部分到充电器的输出部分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简约不简单、性价比如此之高的产品。我也没有想到这么简约的设计，内部的做工确实是不含糊。内外壳体双层的设计，外壳归外壳，内壳归内部的壳体。220伏插座的插孔都设置有安全门，这个设计不错。内部的壳体也是一体铸塑成型，做工和细节都是很到位。壳体上面有 PC 阻燃的标识，我们视频后面做燃烧测试。这个插座内部的黄铜结构件，每一片上面都有绿联的标识，铜片的厚度达到 0.5 毫米，这个就是妥妥的大电流的设计。电线内部的灵活地3根线缆拨开外皮，扎扎实实的紫铜铜丝，用料的话毫不含糊。单颗铜丝的直径是 0.2 毫米，每一根线缆的内部有32根这种线芯，这个设计完全是为过大电流而生的。还有这一个电源总开关，厂家来自成立于2010年一家家用电器开关、车用防水微动开关的专业制造商东莞炎轮电器，属于炎轮电器翘板开关系列的产品。这个开关也是经过国家 CQC 认证的产品。充电器部分，220伏交流电从这里通过这个黄铜结构件焊接连接到主板的 PCB 进入充电器内部。充电器的主架构采用的是 BEV 高性价比的主控加整流的方案，再加一颗协议芯片控制输出。这一颗黑色的塑封保险丝，厂家来自成立于2000年一家设计制造销售电路控制及安全保护元器件的企业，厦门赛尔特电子。这颗保险丝属于赛尔特478系列慢熔断
塑封保险丝，规格是两安耐压250伏。这一颗黑色的任命电阻用于充电器的浪涌电流防护，负责将220伏交流电整成脉动直流电的贴片式整流桥，示意型号 RABS210， 厂家的话没有查到。这个整流桥的规格是两安耐压1000伏。两颗主滤波电容，厂家来自1985年成立一家国产老牌电容器厂家湖南爱华电子，属于爱华电子专为充电器设计的小型化高压电解电容。这两个电容的规格是10微法，耐压400伏。两颗电容器的中间，这里有一颗工质插模电杆，外部有热缩管套住进行保护，这也是一颗用来滤波用的电感器。充电器开关电源主控芯片，适应型号 KP22080WG， 来自成立于2014年一家高性能模拟及塑模混合集成电路供应商深圳 BEV 电子。这是一款集成氮化镓的高频高性能准谐振 AC-DC 转换功率开关控制芯片，内部集成高压启动电路，可获得快速启动功能和超低的工作电流，实现小于30毫瓦的超低待机功耗，支持全范围全谐振运行，具备峰值电流抖动功能和驱动电流配置，用于优化系统 EMI 性能，拥有完善的保护机制，确保系统的安全可靠。这个就是充电器的变压器，上面有厂家的适应信息，这4个阴角为变压器的初级绕组，这边是刺激的电流输出端，这里有一根导线，底部这个地方还有一根导线，确保电源设备的电磁兼容性和安全性的蓝色安硅外电容，按照适应规格是470匹法，耐压500伏，厂家没有查到。用于信号隔离、错误检测与反馈控制等关键作用的光电耦合剂，适应型号OR1008， 来自成立于2008年一家专业从事光电耦合剂及其发射接收芯片研发销售的企业，深圳奥伦德元器件。这颗光耦属于奥伦德 OR10XS 系列工业级光电耦合器。这一颗是充电器的次级同步整流芯片，适应型号 KP40661BSG， 跟主控芯片一样，来自深圳 BEV 电子。这是一颗高频率高性能同步整流开关控制器，可以在氮化镓系统中替代肖德基整流二极管，以提高系统效率。芯片内置有 VDD 高压供电模块，无需辅助绕组供电，支持高测和低测整流配置，兼顾了系统性能和成本，具备智能的开通检测功能，可以有效防止反击电路中寄生参数震荡引起的同步整流开关误开通。刺激整流滤波电容规格是330微法，耐压16伏，厂家没有查到。这一颗就是这个智聪魔盒 S6 的协议芯片，示意型号 HYC5322A， 来自成立于2018年一家专注以智能电源管理芯片领域的公司深圳华源智信。这是一款高性能高集成度的 USB Type-C 电源传输和 Type-A 双端口控制芯片，集成了两个超低阻抗路径电源开关，支持7个 PDO， 具有可编程的电流和电压，完全符合 USB PD 3.1 快充规范。芯片还支持全面丰富的快充充电协议和完善的保护功能，确保设备的稳定安全。充电器的4个 USB 连接器，1个 Type-C 口，3个 USB A 口，内部的舌片都是黑色，整体的做工和细节都是很不错的。还有一个细节给大家看一下， USB A 口外部为铜制的，包括这个 Type-C 口也是一样的，都是黄铜材质的，大厂的产品，大厂的品质。用磁铁的话是没有任何磁性的， C 口也是一样的。这个是智聪魔盒 S6 的外部壳体，上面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这个面板壳体上面一样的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内部壳体上面一样的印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这个绿联智聪魔盒 S6 拆解下来，整体做工和用料是很不错的。主板上面主要的元器件芯片都是大厂出品的，内部的做工细节可圈可点，都是很不错的，这也是大品牌该有的样子吧。前面测出这个充电器文波100多毫伏，在国标范围之内，按照这个电路板设计滤波措施再到位一点也是可以做到的，估计是厂家为了成本的考量吧，毕竟这个价格已经做到这么便宜了，对吧。在这里祝各位铁铁粉丝新春快乐，祝大家12年大吉大利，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再次祝大家新春快乐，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